子之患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密解。有二比丘患银沙，玻璃银光真罪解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，谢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魂骨脆身未足愁，一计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结持如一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海界，大千沙界海中卧，一切贤圣如电弧。假使铁轮顶上弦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夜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慢净土，邪见螳螂能拒测。大象不游一兔径，大悟不积一小节。莫将管见谤章章，为了无尽为尽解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会亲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正开悟极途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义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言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垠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似得西来白羊直，香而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成王来对号，貌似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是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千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金陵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。择吉造旗遮日夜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。十方天兵护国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虎南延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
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，10颗、1颗，再扣3颗、4颗、5颗、6颗、7颗、8。姓氏江美诵经回纯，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的姓愿名。将以弟上子沈诵经荣功洲，德愿将以上诵经功公德转成，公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回向于十大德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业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朝普渡，无灾无难。祈求三朝普渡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阁采纳。圣慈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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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好，等人师。